在要去见证历史。今天还下的毛毛雨，但我感觉还行，不是很影响，所以我也没带伞。你们猜我要去哪儿？绝对是一个见证历史的一个事情，期待一下。到了，你们猜这是哪儿？后边，对，鸟巢。然后不用我说，你们也知道我是来干嘛的了吧？对，锤子的发布会，锤子2.1的发布会。但是现在有一个问题，那有一个最大问题就是我还没有票，现在7点半已经有点糙了，就需要早张票。票做回收了。事先联系好的环牛打个电话，对。哎，你好，师傅，我那个买票的。这块可以先进。我在这个中信银行下边有一个那个水晶你们下边。等我去吧。在哪儿？奥林匹克公园1号安检口。哦，您在安检口里边吗？安检口外边。就在外边吗？对对对，安检口外边有个水晶楼下。哦，您在大厦楼下呢。对对对。哦，那我已经走到安检口这儿了。出来吧，出来就行，好吧？哦，您那个200的多少钱？150。哦，行，好的，哎，挂了啊，哎，再见。哦，100。好嘞，谢谢您。行，我就最好的200的票。对，这就好了。OK。过来了吗？行，过来。好。买到票了，对。环牛是200的票卖我150，然后我跟那儿等红绿灯的时候，一个大姐问我要不要票，然后我说要，问她200多少钱，她说100，对，就在这儿。里边好像已经开始了，然后我这个票是2楼238通道，其实也挺不错的，位置挺不错的，进去再看看吧。OK， 我先进去了。16年的时候，陈奕迅的演唱会，陈奕迅有个全球巡演嘛，然后我老婆和我都挺喜欢陈奕迅的。那个时候已经有小孩了，然后小孩晚上在家，然后我和他就来。那天也是下雨，不知道为什么每次来鸟巢看一个演出或者活动就下雨，很奇怪啊。你那儿没查，我这儿查呀。OK。现在进来了，进到鸟巢里了，再往里走。鸟巢很帅哦。我那个在淘宝上已经买到，在闲鱼上已经买到一张票了，然后是第一排的1、2号座，然后是一个女孩卖我的。哎，操！结果卖我之后，我们约的是单面交易，就今天到鸟巢见面交易。之后有一天他就告诉我说他不想卖了，因为他和她男朋友吵架，然后他才想要卖票，但是后来她男朋友又和好了，然后又不卖票了。那我很好说话嘛，所以我就
算了，他又把钱退给我了，然后说花200块钱，等于还省了100块钱。现在检票进去了。罗永浩已经在舞台上已经开始吹牛逼了，现在我要找个座儿看他吹牛逼。我要买个水也算了吧，我不买水了。然后我要上2楼，对，我这个是2楼的，然后先看一眼吧，他怎么吹牛逼，他在前面。另外还有就是我们做了一些调研，包括营销方调研，也是大家非常喜欢这个名字。相对而言，其实我坐在那个1楼的最后那几排，其实也没什么，但是我觉得还是上2楼吧。J2区，哎，是这个，好，谢谢，上去了 ，OK。地方了，我不说了，待会儿对，看完发布会以后再说吧。旗舰机上把这个 logo 做成功了。虽然它貌似是很小的一件事情，但是我相信你们一定会非常喜欢。仔细看。他说他在 M1，我找到了，我已经找到基地了。啊？没有，我从那边过来，然后我往那边走，我过来。你有什么感觉？感觉很复杂。那个，我刚刚那边有一个朋友，跟他打个招呼，我们走。好的。然后你也是8号线吗？对的，我们走8号线。好的，没问题。Hello。哎，他们等到他了吗？等他出去了，俺先出去了，我们也出。哎呀，真是等了1个月。其实上个月差点就买个 iPhone 叉，但是就为了这个，等到现在好像有点失望。你之前用过苹果手机吗？我一直用苹果。那会不会然后我这个锤子是我上那个微博，然后参加一个转发抽奖，然后目前唯一的用的安卓手机。对，然后我就可以轻松的换回去嘛。我觉得还是苹果爽，因为你主力的电脑也是苹果电脑。对啊。然后我的整个工作生态都是苹果。苹果电脑生态不太一样。对，哎呀，失望。好吧，就这样。今天发布会到此结束吧。什么？你拍了之后。哦，怪不得我说你为什么收起来了一样。对。但其实发布会我并没有拍他。发布会没有拍的。对，我经常该拍也都拍了。对，我前面有一个女孩的，正在摆一些 pose。这个算是福利吗？绝对算。然后说9点、10点会有暴雨蓝色预警。对，所以现在还是要赶紧回家。10点。对，所以要赶紧回家。现在已经10点了，所以我们要赶路了啊。就今天就这样吧。你住哪？对。